的道路高过人的路，神的意念高过人的意念。他的心里有蓝图，他的世界不错误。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再次的收看空中主日学的节目，我是蔡丽珍。我们今天继续的介绍三位一体的教义，这是初代教会所面对的第一个核心的信仰。那么我们上一次已经介绍了解释三位一体的两个步骤，第一个是圣父、圣子、圣灵皆是神，那第二个步骤是上帝是一位，上帝不是三位，是一位，上帝只有一位，而且他是独一的创造主跟救赎主。我们今天介绍解释三位一体的第三个步骤，就是圣父、圣子、圣灵他们三位彼此的关系。他们的关系是圣父、生、圣子。圣父、圣子差遣圣灵，或者说圣灵是由圣父、圣子而出，那个动词用的不一样。我们先看圣父跟圣子的关系。圣父跟圣子的关系是生的关系。好，根据约翰福音，很多地方都提到耶稣基督是上帝的独生子。约翰福音第一章十四节，道成了肉身，住在我们中间，充充满满的有恩典，有真理。我们也见过他的荣光，正是父独生子的荣光。要讲到耶稣基督他是独生子。好，约翰福音三章十六节我们都会背了，神爱世人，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们，叫一切信他的不至灭亡，反得永生。耶稣基督是上帝的独生子。好，这个生是圣经的作者他们很谨慎很小心的采用的名词的动词。这个生主要是要区别出所有其他的万物跟上帝之间的关系。所有的万物都是受造的， We are created， 只有耶稣是受生的，耶稣是 begotten， 耶稣是上帝独中的那一位独生子。好，这是圣父、生、圣子。那圣灵是由圣父、圣子而出。我们跟着还是来看约翰福音。约翰福音对三位一体的启示非常的清楚，圣灵是由圣父、圣子而出。约翰福音十四章十六节，耶稣的祷告，我要求父，父就另外赐给你们一位保惠师，叫他永远与你们同在。十七节，就是真理的圣灵。那这个圣灵啊，这位圣灵他是耶稣之外的另一位保惠师。约翰福音十四章十六节用的是 another one， 是另一位，所以耶稣不是圣灵。像聚会所他们会说耶稣就是圣灵，也是有一点瑕疵啊。好，约翰福音十五章二十六节，但我要从父那里差遣保惠师来，就是从父那里出来真理的圣灵，他来了就要为我做见证。耶稣去了，圣灵才来。圣灵来主要的任务是为耶稣做见证。好，所以这是他们三位彼此的关系。圣父、生、圣子，圣父、圣子差遣圣灵。那么圣经讲到三位一体的真理的时候，讲得很动态，很有弹性。圣经随时他想要讲一位，他就只提一位；他要讲两位，他就讲两位；他要讲三位，就三位。有时候他没有讲明是哪一位，我们必须要根据上下文来判断那一位神是三位中的哪一位。那么有时候圣经是父子联合提到，有时候是圣父、圣子、圣灵一起的出现，
好，我来读几处圣经，比如马太福音28:19，耶稣最后的差遣，所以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奉父子圣灵的名给他们施洗。这里三位同时出现。好，哥林多前书13:14，保罗给教会的祝祷。保罗说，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神的慈爱，这是父神的慈爱，圣灵的感动，常与你们众人同在。那么这一句话也成为今天很多教会主日崇拜最后的祝祷。好，犹大书20:21，亲爱的弟兄啊，你们却要在至圣的真道上造就自己，在圣灵里祷告，保守自己常在神的爱中，仰望我们主耶稣基督的怜悯，直到永生。好，圣灵、父神还有耶稣基督也一起出现，圣经出现的很有弹性，很动态。好，我们解释三位一体的第四个步骤是圣父、圣子、圣灵各有他们的特色。圣父不是圣子，圣子也不是圣灵。那么聚会所或者是真耶稣教会，他们所犯的小小的瑕疵就是在这里。好，那么我们讲了正确的正统的三位一体的信仰，那么我们现在来看错误的三位一体，错误的教导哈。首先第一个错误的三一论的教导我们称它叫做圣父受苦说。圣父受苦说是一种变相的一位一体他只接受上帝的一，而不接受上帝的三。表面上好像可以接受上帝有三个形态，可是他说骨子里本质上上帝只有一。好，那这个我们称它叫做圣父受苦说认为耶稣基督就是圣父自己，在十字架上被钉死为我们受苦受难的耶稣基督就是圣父自己。好，那么这个错误我觉得是一个瑕疵啦，我不会因为这样一个错误而定它是异端，不过它在解经上很不漂亮。因为如果你说圣父就是圣子，而圣子就是圣灵的话，圣经有很多地方你没有办法解释。首先是耶稣在世的时候常常向天父祷告，如果耶稣就是天父的话，那么耶稣祷告就是自言自语咯当然诗篇诗人的祷告偶尔也会出现诗人跟自己在对话，我的心啊，你为什么忧闷，为什么在我里面烦躁。150篇的诗篇你只能找到少数的几篇诗篇是诗人该在跟自己对话。耶稣在世的时候的祷告不是自言自语，他不是在跟自己对话，他是跟他之外的另一位在祷告，而且通常是位阶小的向比较尊贵的那一位祷告。我以后也会解释圣父圣子是完全的神，是同荣共尊的神，但是好像圣子在位阶上比圣父稍微次等一点等一下我会解释，我在神学上我会做解释。好，那圣父受苦说，他第一个没有办法面对耶稣祷告第二个耶稣在受洗的时候三位同时出现。耶稣受洗的时候天上有声音说，这是我的爱子，我所喜悦的。然后圣灵仿佛鸽子降在耶稣的身上，我们看到三位同时出现。如果圣父就是圣子就是圣灵的话，你很难解释耶稣受洗时候的状况。另外如果耶稣是圣父的话，那么耶稣道成肉身的时候，他到世界上来施行救恩的时候，圣父在哪里呢？当耶稣限制自己的全能被钉在十字架的时候，天父是不是仍然掌管整个万有呢？特别是当耶稣断气的那一刹那，耶稣死了埋葬了那三天，父神在哪里？是不是宇宙中间曾经有
一段时间没有上帝存在，因为我们说圣子如果是圣父的话，你就必须要面对这样的一个问题。耶稣道成肉身的时候，天父在哪里呢？天父从来没有离开他的宝座，他始终以他的全能、全知、无所不在，正在维持宇宙的秩序。甚至当圣子死的时候，圣父仍然掌管整个灵界的局势。他叫子，他借着圣灵叫圣子从死里复活。所以圣父受苦坐在解经上很不漂亮，他们处处会碰壁。除非你说耶稣是假死的，如果你承认耶稣真的死了，那如果他是天父的话，那么宇宙中曾经有一段时间没有上帝吗？这个是我们没有办法接受的。好，那圣父受苦说有很多的缺陷，我们看见聚会所或者是真耶稣教会，他们就会抓住几节经文，他们坚持这样子一位一体的说法。那么根据聚会所他们所抓的三处经文啊，三处经文他们以偏概全，他们用少数模糊的经文要来解释整本圣经清楚完整的经文。啊，这三处经文，第一处是以赛亚书第九章第六节，那个婴孩的名字，我们都知道那个婴孩是在指耶稣基督，那个婴孩他的名字称为奇妙、测试、全能的神、永在的父。所以聚会所真耶稣教会说，你看耶稣基督就是永在的父。好，第二处经文是哥林多前书十五章四十五节，末后的亚当成了叫人活的灵。第三处经文哥林多后书三章十七节，主就是那灵。主我们都知道是指耶稣基督，耶稣基督就是那灵。所以两个基督教团体他们根据这两处经文说耶稣就是圣灵。好，我要承认这三处经文的确是比较争议性的，比较模糊的经文。那但是我们不是不能够解释，凡是遇到比较有表面冲突的地方，那就是解经的课题了。好，我们先来解决以赛亚书九章第六节，为什么那个婴孩的名字叫做永在的父？难道说圣子是圣父吗？其实以赛亚书九章这里所说的父，永在的父，并不是指三位一体的父，而是指旧约时代以色列家的父。耶和华是以色列家的父，而以色列人是上帝的子民。好，那么我们根据旧约的耶利米书跟以赛亚书，好，以赛亚书第一章第二节，天哪，要听，地耳，侧耳而听，因为耶和华说，我养育儿女，将他们养大，他们竟背逆我。我在旧约时代，上帝多次多方地说，他是以色列人的父，而以色列人是他的儿女。他所强调的是父神照顾、保护、治理以色列人的作为。那个父是指照顾的那个父亲，而不是指永恒中三位一体的父。耶利米书三十一章第九节，最后一句话说，因为我是上帝啊，我是以色列的父，以法莲是我的长子。以法莲就是以色列，以法莲是以色列最大的支派，通常是用来称以色列。上帝说，我是以色列人的父，以色列人是我的长子。耶利米书三十一章三十三节，耶和华说，那些日子以后，我与以色列家所立的约乃是这样，我要将我的律法放在他们里面，写在他们心上，我要做他们的神，他们要做我的子民。好，这些经文刚才以赛亚书、耶利米书、旧约的经文都是称父神是照顾治理以色列人的父。那是进入历史的时候，那么三位都参与照顾治理供应以色列人的作为。好，我们看第二处第三处经文，哥林多前书十五章跟哥林多后书三章，那两处经文主要不是说
圣子就是圣灵，而是说在救恩、在重生的工作上，圣子跟圣灵的工作是合一的，是不可以分割的。他们在赐人生命、救人脱离死亡的工作上，两位是合作的。耶稣也是生命的源头，他也是赐生命的能力。所以我们刚才讲到以经解经，就是要以整本圣经来解释个别的经文，以清楚的、以详细的经文来解释模糊的、简略的经文。所以正统教会在解经上我们比较小心，我们比较谨慎。那么也许有人说，那我上了这样的课，我应该不会犯三位一体的错误，不会犯圣父受苦说的错误。但是我们要小心，通常我们在教会里面，或者是我们在帮助慕道友认识三位一体的时候，我们也会用一些自然界的例证或者是生活的经验来作为类比，那是用来辅助我们解释三位一体的教义。比如最常用的例证就是太阳，太阳本身，太阳有光，太阳有热，有人用这个来解释三位一体。那么也有人用花来做类比，花有香味，花有颜色，花也有不同的形态。也有人用水，水有三个形态，有固体的冰，有气体的水蒸气，还有液体的水。也有人用角色说，一个人一生可能扮演好几种角色，像我就扮演了三个不同的角色。在家里我是我先生的太太，我回到台中的娘家我是我妈妈的女儿，我回到了婆家我是我婆婆的媳妇。我至少有三个身份，我三个角色，在不同的场合我就扮演不同的角色。但是我蔡丽珍只有一位，三是虚幻的，三是幻觉，是三个形态。但是真实的蔡丽珍只有一位，你可以说只有一个本尊，三个分身，但是真正的我只有一位。所以他们用这种类比来解释三位一体。在旧约时代，神戴着是父神的面具，他扮演的是父的角色。到了新约时代，他戴着是儿子的面具，他扮演的是儿子的角色。好，到了教会时代，神他戴着是圣灵的面具，他扮演圣灵的角色。那这些比喻其实都可以用，但是他们只是用来辅助说明，三位一体是不能够证明的。那我们在用这些生活例证的时候要小心，因为会有一些副作用，譬如会认为三是幻觉，一才是真实的。那么根据正统的信仰，三跟一都是基本，都是真实的。你不能只强调一而不强调三，那是一位一体；也不能只强调三而不强调一，那更严重，是多神论。用这些生活例证也有一个危险，是把上帝物质化了。上帝是灵，看不到的，但是花、太阳、水都是物质的东西，会把上帝三位一体的奥秘简单化了。那么最严重的是会混淆圣父、圣子、圣灵的位格。那么以前我听到最离谱的一个例证，就是我有一个学生，他是用蛋蛋来做例证，蛋白、蛋黄还有蛋壳。那这个例证的最大的缺点就是蛋白、蛋黄、蛋壳都只是蛋的部分，他们不能够代表完整的蛋。而圣父、圣子、圣灵都是完全、都是完整的神。所以例证类比只能够用来辅助，不能够证明。好，这是第一个错误的三位一体。第二个跟第三个错误，他们比较严重，一定是异端。第二个错误我们称它叫做养子论。所谓养子论，就是认为耶稣在受洗的时候，或者是耶稣复活的时候，上帝才把神性赐给他。耶稣在梗骨在太初他不是神，他的神性是后来才加给他的，所以耶稣的神性是有时间性的，不是完整的那个是养子论。那这个我们是定他为异端那么他们当然也有根据的经文，他们根据的经文是耶稣受洗的时候，
父神说，这是我的爱子，我所喜悦的。根据诗篇第二篇第七节，你是我的儿子，我今日生你。使徒行传十三章三十三节也再次的引用了诗篇第二篇，你是我的儿子，我今日生你。我今日生你，那个今日好像是一个时间副词，好像耶稣的神性，他今日才生，被称为上帝的儿子。可是那个今日，根据奥古斯丁，根据许许多多的神学家，也根据希伯来书第一章第二节，那个你，我今日生你，你是我的儿子，我今日生你。那个今日是在永恒中的今日，耶稣的神性他是在永恒中被生出来，希伯来书第一章第二节，所有的天使曾从来对哪一位说，你是我的儿子，我今日生你。那个是在指时间之前，在有时空之前，在灵界中的受生，那是永恒中的生出来。耶稣的神性是亘古就有了，太初有道，道就是神，这道太初与神同在。圣经讲得清清楚楚的，我们不要混淆眼目。我们要介绍第三个错误的三位一体的教义，三位一体的异端，这个我们称为亚流派。好，我要讲一点教会历史的部分，亚流是北非亚历山大教会的一位长老，他敬虔爱主，热心地维护独一真神的信仰，但是他牺牲了耶稣完整的神性。同一个教会亚历山大教会的另外一位年轻的长老，名字叫做亚他那修，我曾经介绍过。亚他那修认为有关于基督位格的问题非常重要，因为它关系到人类救恩的问题。亚流最大的问题是他失落了救恩的基础，所以亚他那修面对年长的长老，他不肯让步，他的态度坚决。他说，如果耶稣不是完全的神，那么他的救赎是大有受到限制的。亚他那修说，我知道耶稣基督是我的救赎主，他绝对不能够赐予神。亚他那修坚持耶稣是受生的，耶稣是 begotten， 他不是受造的，他是 not made not created。 所以为了对付亚流的异端，第一次的大公会议，就是尼西亚会议，就把亚流定为异端。所以我们今天在讲到三位一体的时候，我们再一次的坚持圣父圣子圣灵都是神，他们是同一位神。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我们空中主日学今天就介绍到这里，谢谢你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他的世界不错